这反导系统毕竟贵，你每一枚大概400万美金，就是1亿多台币啊，非常的贵啊。那你一次又不是1枚来拦截，你打2枚到3枚啊，来拦截这个弹道飞弹流星3号，那是不是就会变成4倍公办？对美国来说，反正伊朗就继续打。伊朗到现在目前为止已经打了500多枚的地对地的导弹，已经使用了2000多架的无人机。那它还有没有库存？我认为有，但是在山洞里面啊，美国去炸山洞口。问题这个山洞口好几个山洞口，每一个基地都好几个，不是就一个炸完就没有，旁边有南洞口、北洞口，还有备用洞口，你通通把它炸完吗？伊朗呢，它的最高价值的这一些主力飞弹又什么时候才会出来？等一下请厉将军带我们看。先做一下有关于伊朗飞弹的盘整。去年在冲突之后，12日战争拥有2000枚的弹道飞弹，那见证者无人机当时的数量统整可能还有非常多。那这一轮的战争爆发。伊朗的部分已经发射了1200枚的飞弹跟无人机，而大部分现在看起来都还是比较廉价的无人机，所以大家就在看说，那你的高价值的主力飞弹什么时候才会出来呢？厉将军又怎么预估？其实这次这个每一刀打到现在为止，我们很明显看出来，伊朗已经掌握了所谓战略主动。什么叫做战略主动？就是与我所望的时间，与我所望的地点，与我所望的武器。打到我所望的一个战果，这叫做战略主动。那现在看出来，美军完全陷于一种被动的状况。伊朗对他发射导弹，他才能被动的去防御、去拦截。虽然说他曾经主动想要攻击伊朗的一些阵地或者一些设施，可是看出来现在主动权完全掌握在伊朗的手中。那当然，伊朗用的一种是非对称作战的武器啊，包括到之前我们刚刚讲了嘛，他用的导弹是原来最先旧款的导弹，甚至于他的见证者也是旧款的见证者无人机。他现在今天他新的无人机已经出来了。整体美军现在战力的部分在海空上面补给发生了很大的一个空缺的问题，这是来自于美方自己的媒体自己证实的消息。那兵力的部分呢，现在同样是面临很大的不足哦，尤其现在光靠库德族是相当不足够的。包括了伊朗现在都看在眼里哦，持续的扩大。它对于其他国家的攻击，现在呢已经打到了，在这几天打到了北约的成员国土耳其去了，当地的这个应急立刻空军基地发射飞弹，这边注意了，驻有大量的美军。虽然说这个飞弹后来是被拦截下来了，但是北约的国家现在其实都非常的紧张。北约国家现在已经在讨论了，大家是不是应该要在这个时候启动共同防御条约呢？在内部已经掀起了非常多的讨论。那么美国跟以色列现在另外一方面则是派出他们的这个侦察机在某些已知道的这个伊朗地下飞弹城的上空做盘旋，如果有发现什么任何的活动，会立刻派他们的战机跟武装无人机来针对发射口进行攻击。这个伊朗手上还有哪一些长程的飞弹呢？如果只是打这个发射口，打不到飞弹城的本体，真的能够摧毁伊朗的战力吗？张将军又怎么看？因为这个伊朗算是被动反击。因为都是美国跟以色列先去炸伊朗，伊朗他针对这11个国家啊，包含土耳其、亚塞拜然，还包括整个中东区11个国家实施飞弹反击，它是反击、自卫反击、被动反击，而且它针对的是美军的基地，他不是说要打土耳其、要打亚塞拜然，不是，是打他的美军的基地。美军在那边，我不打你，你战机起飞，你的飞弹这个来实施对伊朗实施攻击，那我就只能干瞪眼了。当然，这个飞弹或者是无人机过去的，可能有中途被拦截，打掉之后，它刚好掉到土耳其境内了，那可能炸死了这些土耳其的老百姓呢，亚塞拜然老百姓了。那不管还包括约旦、沙烏地阿拉伯、阿联酋、巴林、卡达、科威特、伊拉克多了，叙利亚等等太多了。那这样子的话，那你要怎么去算？那今天伊朗它只是一个自卫反击嘛，因为它被打了嘛，是这个状。那现在伊朗最多的它飞弹主力是流星3号，流星3号可以打到1300公里。你看看，你是把你一画，包括以色列啊，包括土耳其都画到了，亚塞拜然都画进去了。你看可以画那个半径图，1300公里一画进去，那它又是惯性导航，再加上可能它可以有利用美国那个不是美国的 GPS， 而是中国大陆的北斗。那叫定位又比较精准。那当然，美国或以色列它会发射大量的爱国者3萨德系统、反导系统就出来了。但是我们知道反导系统毕竟贵，你每一枚大概400万美金，就是1亿多台币啊，非常的贵啊。那你一次又不是1枚来拦截，你打2枚到3枚啊，来拦截这个弹道飞弹流星3号。
那是不是就会变成事倍功半？对美国来说，反正伊朗就继续打。伊朗到现在目前为止已经打了500多枚的地对地的导弹，已经使用了2000多架的无人机，已经用到目前。那它还有没有库存？我认为有，但是在山洞里面啊，美国去炸山洞口？问题这个山洞口好几个山洞口每一个基地都好几个，不是就一个炸完就没有，旁边有南洞口、北洞口，还有备用洞口。是，那你能够通通把它炸完吗？所以防不上，因为伊朗它是盆地、高原还有山脉，它地形的山用地形，它直接挖就可以，它又不是像乌克兰这一眼平川大黑土地带，不是因为伊朗跟北边的阿富汗还有东边的巴基斯坦，他们是地形都是山脉高原。这不一样，那山脉高原我觉得打进去就是山洞了，那你怎么炸？美国用碉堡克星，美国用钻地炸弹去炸，但是问题是，你的厚度是有限的啊。我在下面你怎么炸？你只能炸洞口，洞口会轻轻就出来了，里面是好的，你洞口炸烂，但是里面是好的，是这个样。所以真正要毁灭、一网打尽伊朗的无人机跟地对地的飞弹，我认为蛮困难的。同时，美国现在面对3个压力：第一个时间压力，本来说打4天，或者说打2个礼拜，现在说我们可以打4个礼拜啊。那4天变成4个礼拜，你不增加7倍啊？或者说，美国是面对了时间压力，而且知道现在美国的启动选现在已经开始初选了，都有这方面的压力，都已经开始了。所以时间的压力，美国必须面对。第二个压力，库存压力，它向韩国调拨。没有向日本调拨吗？你敢讲吗？对，没有向台湾调拨，你敢讲吗？那只是有人讲，有人还不敢说。我向你调拨你还可以，还不能咋呼。换句话说，美国现在能够，不管是爱国者或者其他的远距遥攻精锐武器去用差不多了。那现在要调拨，要不然我也没了。那伊朗还有，伊朗还打我没有拦截，不行。那他为什么向欧洲调拨最快那么近？不行，因为像乌克兰战争那边，他现在有战争急需，不可以像欧洲的调拨，那像亚洲吧，对不对？朝鲜半岛现在有没有什么状况啊？对不对？这个黄海、东海有没有任何状况啊？可以，所以美国它现在有库存降低的压力，现在显现了。第3个，国际能源的压力，你的核武是海峡被伊朗这个封锁，大家能源都叫苦连天。这个东西，国际压力或者能源压力会回到美国上面，它就要面对。越久，它的压力会越大，因为大家缺的东西了，股票都往下，又都往下修了。这是经济压力，这是能源压力，这个是整个国家压力的表现，这会回到川普，会回到美国身上啊，所以也是一个很大的压力，会随着时间越久，压力会越大，3股压力都会集中到美国身上。伊朗的无人机海现在狂销防空弹美国则是他的爱国者库存告急之外 ，F-15还被友军给击落，华府现在被推进消耗战的当中。我们来看到现在美国最在意的一点，就是因为他的卡达的乌代德的空军基地呢遭到飞弹给攻击了。好，现在根据细节了解是说，革命卫队当时派出了2架苏-24的战斗机轰炸机去攻击，那么卡达的空军也紧急升空去做拦截，一度呢这2架战机距离目标竟然是只剩下2分钟的时间，后来才真的被击落。那现在危险的背后，其实呢就是因为现在说了，爱国者的飞弹现在消耗量实在是非常库存啊，非常的吃紧。华尔街日报也特别做了一个报道，说美国现在防空拦截的弹药是最高机密，但是中东冲突之下，已经消耗了大量它的防空支援。我们也要特别来看到是洛马的数据，这边也特别显示了2025年它的生产是600枚的爱国者系统飞弹。那目前击落伊朗的飞弹跟无人机的数量来做推算，美军很可能早就已经发射了达到数千枚这么多的一个拦截弹。所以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聂老师怎么看了乌代德空军基地现在频繁的受到这个袭击，也显示了美方现在不管是它的防空弹药的产量是真的跟不上消耗它的速度吗？现在军工的产能会不会成为美军最大的短板？对，刚才这个将军有讲到一个重点，就是我们在玩梭哈的时候，你知道哈，你的牌可能输于人家，你知道美军的实力军事绝对大于伊朗，但重点是你在玩梭哈，你一定要用智慧，要用策略，所以战术就是先丢小牌，让你看扁我，觉得我不行，我用一个无人机打进去，哈，你太差了，我就用400万的这个爱国者把你打下来，结果200倍的价格。打掉你再来，我再打，就没有想到人家丢了这么多的无人机过去，才发现
哇塞，我们的弹药竟然不够，再拦截下去我们就完了，就弹药耗尽了。这时候他就小心的使用，不敢乱用了。那当然，这个伊朗最后呢，就像这个讲，就开始丢他比较重要的弹了。因为如果不这样做的话，可能就一定是必输嘛。我现在讲的是，美国他真的忽略掉一点，美国它的制造业真的完全空洞化，它不是二战的时候，它可以随时生产快速的时候，而伊朗呢，实际上有制造实力，它在制造无人机速度也是够快的。它虽然武力、军力可能这个先进程度都没有你强，可是它可以一战一战的把你打得非常的消耗。各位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除了刚才洛马的这个分析爱国者非常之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分析，就是米歇尔这个所谓的航太研究所曾经分析过那个美国不是有一个很重要的扩军计划吗？这扩军计划他们希望在2027年开始做，增加多少呢？非常多的军备，也就是66%，也就是多1.5兆 USD 也就是这个美元的。这个经费要增加所谓的 F-47的空力，以及这个突击者这个轰炸机 B-21，但是他们的数量只有185和100。结果人家分析，即便是这样，未来你可能认为的假想敌的对岸已经远超过，你要跟人家打到平手，你最少要300架 F-47第6代战机，以及B-21的突击者，这个要200架。他说：“现在就算扩军都赢不了，那现在重点来了。你现在这个光对伊朗这个战争，你在这个所谓的不管这个防空导弹，你用那个200倍的价格去挡人家一架这个无人机。当然这次的这个苏凯这个24过去，当然这个他们等到了最后才打，这个当然是有其来有自。显然的，他开始习售或习打了。”他开始不敢再随便消耗，当然原因非常简单，美国的这个制造实力，甚至军工厂制造实力可能有限了。这就像一个过去曾经非常彪悍，年轻的时候非常非常棒的一个武术专家，不管在各种武术都是得奖的。可他现在年纪大了，他现在呢，其实这个外强已经中干了，他可能已经虚有其表了。他看起来有时候出去还是很大声喊别人，让人家会害怕。可真的打起来可能会有问题，因为他会后继无力。我担心就是美国最后的未来真的是因为这样子，而这个短板越来越明显。最重要就是它后勤可能会无力，就是后继无力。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美国跟伊朗之间，这个伊朗针对美国打的是一种不对称的作战，那当然也考验美国现在本来就已经很吃紧它的军工体系。那另外一方面，现在也有一个说法说，美军现在面对的挑战，还有来自于跟这个盟军的协调也出现问题嘛？因为从战争爆发到现在可以看到已经有3架美国自己的 F-15打击鹰在科威特的境内坠毁，还不是伊朗打的，而是这个友军误击所造成的，是不是在盟军协调上出问题了？这样看起来，美军空中作战会不会变得更加的危险？张将军怎么看？我认为美军在科威特根本没有跟科威特成立一个共同空中作战指挥中心。美军住在科威特总共是2100多人，这2100多人几乎是海军陆战队跟陆军。空军34个人，海军呢？海军3个人，没了，就是这样子。那34个人就是管后勤。那现在美军要进驻了，因为什么？因为要对伊朗动，就美军就从其他地方调拨这个 F-15进驻在这个科威特。但是问题是，你有没有成立共同这个火力管制中心呢？没有嘛？那你怎么办？那你这样的话，你根本没有那科威特管科威特的，你美军打你美军的，那你会不会造成个误击？这个状况，这个风险就在了嘛。那第二个，他们美军跟科威特没有划设防空安全走廊，你离场就起飞之后离场去执行任务，回来执行完要返场，你要走空中安全走廊，有叫做防空飞弹安全走廊，这个地方防空弹不打，你走这个安全走廊进来，之后其他的地方冒进来，我只知道是其他的飞机，我就打它，因为这样你自己的飞机你走安全走廊回来，安全，你有划设防空安全走廊，因为你起飞、离场、返场都要经过安全走廊，没有划设，就会被打掉了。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可能美军为了执行任务的保密性，他没有打开敌我识别系统。敌我识别叫 IFF， 就是敌我识别。那不要打开，我打开的时候我看到，我们大家都知道这是我 F-15，但是伊朗也看到你是 F-15啊，但美党的雷达也早知道，你知道，那我不要开。你不要开，结果敌我识别系统就不生效。那到底是那个敌我识别没有开，那一定是伊朗过来的嘛，打掉。那这个科威特就把防空部队把它干掉了。因为为什么敌我识别系统没开？为什么？
就是为了保密、隐秘，结果也害了自己。对，是这个样啊。3个错误同时发生，我认为最重要的是共同空中作战管制中心没有成立。应该成立，我们大家共同成立，就是然后做任务分配。结果34个人都是后勤，根本没有。所以他进驻的时候不要只是飞机进驻，管制官要进驻，指挥官要进驻。我认为这一次伊朗战争打完之后啊，首先拔掉的就是美军驻科威特的指挥官，他可是2100人，你要负最大责任。3架 F-15被干掉，你要负多大责任啊？出任务被干掉就算了，你是自己人被自己人打掉嘞。对，你这个协调是怎么协调的啊？我们只有后勤的，那你要成立共同火协中心呐，火力协调中心，你为什么没有成立？因为火协中心为什么成立？这是指挥官的责任啊。可能指挥官他没有军事背景，他是陆军跟海军乱队，他不知道空中作战的形态，因为海军乱队1600多人。那个陆军的500多人，加起来2100多人，都是陆上部队，他不知道空中作战的立体空间的管制的复杂性，他没有注意到。那这样子结果造成误击，犯了最大的错误，最大的战损。所以我认为他这个指挥官可能在战争告一段落之后，会有一些惩处。好。美军现在号称他们绝对是胜券在握了，但是被发现现在防空系统告急之外，库德民兵真的能够对抗伊朗的这个伊斯兰革命卫队吗？伊朗的部分，他现在也攻击了土耳其，要挑战北约的势力。那么美国跟以色列联手炸伊朗的飞弹口，能够断绝伊朗的后路吗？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特别来做关心。3个火线话题，今天我们会请来宾来特别帮我们做解答的。真的吗？如刚刚我们所提到的，美军是胜券在握吗？现在比较挑战的是它的防空导弹。根据了解，是不是已经告急了？数千名的库德族民兵能够打败伊斯兰革命卫队吗？这一场战争到底会拖多久呢？再来就是现在呢，整个伊朗已经攻击到土耳其了，北约国家现在都非常的紧张，到底要不要启动自己的安全承诺呢？这个是打脸了川普，他说已经摧毁了伊朗的飞弹战力吗？最后今天也会来关心到的是，那美国跟以色列现在祭出了各种方法，要炸毁伊朗的飞弹发射口，但是能够彻底阻止伊朗的攻击吗？今天我们都会做详细的一个分析。好，美国总统3月5号这一天特别信心的表示，这一次美伊战争的军事行动进度是超前的，伊朗海军3天内已经损失了24艘的舰艇，来自于川普的最新说法，并且他呼吁伊斯兰革命卫队放下武器吧，接受豁免，否则必死无疑。接在川普后面的就是美军中央司令部的司令古博了，他特别提到伊朗的战力正在大幅的衰落当中。他说，伊朗的弹道飞弹攻击减少了90%，无人机的攻击更是减少了83%左右。但是在这些话说完之后，我们也要特别来看到 Politico 这边做的报道。他说呢，事实上，美国正在要求自己的国防部赶快加派军事情报官进驻，因为他们觉得这一场战争并不如川普这样说的可以这么快的解决，甚至他们预估这场战争会打到9月份了。另外一个比较打脸的消息是来自于《金融时报》，揭露了一个美军不敢公开的一个机密。特别来看到这个报道，特别提到了防空拦截在美军的部分的弹药库已经到了危险的一个边缘了。特别我们也整理出了几个美军很重要的系统，包括了萨德跟爱国者。来自于香港01的报道。萨德系统总数已经不到了650枚，一次援引就会全部被打光150枚。爱国者飞弹系统同样的，现在也是非常的吃紧的。首尔最新今天新闻的一个消息说，美军正在商谈要调动驻韩的武器了，包括爱国者飞弹到中东地区，这都是最新的消息。另外一头，我们今天也会来关心到的是库德族的部分，已经移师准备好待命了，在1周到10天之内就会来施行跨境作战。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要特别来关心了。根据川普的说法是美军已经胜券在握了，但是又有另外一个报道说这场战争会是消耗战，拖到9月份甚至更久吗？1000名的库德族民兵现在对上伊朗的伊斯兰革命卫队，因为现在看起来美国是不是不会出动他的地面部队呢？那么这样子的能够打败伊斯兰革命卫队吗？川普会不会让自己陷入在长期的泥淖当中呢？我们请将军带我们分析。孙子兵法有一句话哈，胜兵先胜而后求战，败兵先战而后求胜。
孙子这句话意思就是说，你打仗之前要做好各项的作战准备，那你再开始去开战，这样你才有胜算哦。如果说是你一开始只是想先打这场仗，打完开战之后，你在一边打一边在想说，哎，我什么地方没有做到，什么地方还要再加强，不断的去补哈，这叫败兵。就先战以后，我再想办法去求胜，但这场仗也是注定失败的哈。那我们验证孙子在兵法里面讲的这句话，不就是美军现在所面临的一个情形吗？他一开始哈，这个认为他以海空军的力量就足以威慑让伊朗能够这个屈服，但是没想到开战之后，他发现光靠海空军的力量不够啊，所以说必须要动用地面部队。那开始的时候，他原来川普一开始讲说4天，他想速战速决，他认为他集结的兵力海空军力量已经够了，但是发现打了以后发现不够哈，这个改成4周，现在甚至于说要打到9个月，这就是说一边打一边在做修正。那现在更扯的是要叫这个库德族的民兵哈从北边那边来攻打伊朗。那我解释一下，库德族中东地区总共有5大民族哈，只有库德族这个民族是一个很悲情的民族了，因为只有他没有自己的国家哈。我们不管看到波斯他自己有这个伊朗国哈，这个甚至于犹太都有以色列。这个阿拉伯民族有阿拉伯这几个国家，那唯一遗憾的就是库德族。他虽然说在这个地方有领土，有在这边生存，但是他因为不是一个国家，就变成一个游牧民族。那当然被几个国家欺负，尤其是包括土耳其啦哈，或者是叙利亚啦，大家都在打他。那美国一直利用库德族来帮他打仗。之前我们讲说这个 ISIS， 他就是用库德族去打的。那打完之后，事实上他就弃之不顾了，也没有照顾人家库德族。所以我觉得这次库德族还愿不愿意再帮美军打仗，这是很大一个问题。那为什么要用库德族去打这个伊朗呢？因为我们都知道伊朗它是什叶派，那库德族他们是逊尼派的，所以他认为说可以借着这个宗教上面的这种矛盾可以挑拨利用库德族来打伊朗，这是美国自己打的如意算盘。但是我们看现在证明几件事情。第一个，川普我想说他会想要动用库德族，证明一件事情。证明就是说，你光靠海空军的力量是不足以这个屈服这个伊朗这个国家的，必须之后再怎么样，你都要动用地面部队，才有可能结束这场战争。这是第一个证明。这个我们之前所研判的没错。那你川普要打这场仗，从头到尾你都没有准备地面部队在这边，那临时去拉了库德族来打。第二个，我们看看伊朗这个国土。这个打仗来讲的话，天地敌我水这5个因素你要考虑进去。天候地形，那我讲地形好了。地形来讲的话，伊朗之所以数千年以来没有被其他国家没有被其他民族所消灭过，就是因为它的地形非常复杂，它4周环山都是山脉，然后国土纵深非常的深远，你靠地面部队要入侵不是这么容易。我们都知道，从海岸线到这个德黑兰要1000公里长，1000公里你作战纵深要多久啊？那你光开车你要开多久？那你运这个弹药要运多久？如果说你只靠这个库德族民兵的力量来讲的话，它毕竟只是一支游击队，它没有持续的战力你后续来讲，后勤补给、弹药、粮秣等等来讲的话，它如果说就算库德族从北边那边入侵，它打到德黑兰，我觉得它力量是不够的。那第3个，我们看这库德族现在你能够动员的兵力也不过是数千人而已。那数千人大概就是一个团的兵力，一个旅的兵力，不到一个师的兵力。大家要晓得伊朗来讲，它虽然海空军现在长期被美国所制裁，所以它海空军是很弱的，它几乎没有什么海空军所以一开始这个川普讲说，海军已经彻底被打趴了，空军也没什么制空。可是不要忽略了，伊朗来讲的话，它的陆军作战力量还是非常具有实战力，尤其是它的革命卫队这是很有坚强的地面作战部队。所以库德族就算是你动用库德族，那能不能够击败这个伊朗的地面部队，我觉得这存在很大的疑问。所以我们看出来，川普来讲的话，
他这场战争哈，他已经是一边打，他一边想办法还要求胜，那已经注定所谓的败兵先战，然后再去求胜。美国面临军事武器库存的压力之外，还有同时来自于国际各方给予美国的压力。那其实，在这个时候，美国还是希望能够介入到伊朗的神权，能够把这个神权教士给灭了。那川普现在积极介入的就是，虽然说哈米尼被斩首了，但是呢，现在传出来说哈米尼的次子会担任接下来的最高领袖。那这一位是穆吉塔巴，川普已经说了，穆吉塔巴如果要接任的话，我是不可以接受的。川普也向这个《纽约时报》透露说，他接下来想要做的事情就是，当时呢，这个针对委内瑞拉，他想要仿效这个案例，协助委内瑞拉来建立新政府。他说，伊朗也要做一样的事情。但是当然了，这个专家也特别做了分析，伊朗比委内瑞拉复杂多了，里面要涉及到的包括了有宗教领袖的体系、革命卫队，还有军警等等。川普要介入神权，真的做得到吗？聂老师怎么看？OK， 我觉得川普啊，从某个角度，他应该心中是蛮慌的。表面当然好像很镇定，因为他拿着他美国的霸权，认为他什么都做得到。第一个，在武的方面，刚刚已经讲了。第一个，他很喜欢用代理人战争，这是最聪明的做法。但是他也不够智慧，因为刚刚也讲，库德族人数有限，力量不一定够。但是这是他的一招打法，因为美国必须要用代理人，他才有办法稳住他自己的后盾力量。第二个呢，刚刚武器的短板也非常明显，他为什么到韩国去调？他自己实力不够吗？他不是很厉害吗？一下就可以几秒钟或几天就可以把对方这个折服，不是这样吗？你发现他武器短板到达什么地步？到达他一下子650颗萨德飞弹，一下子用掉150，他不知道未来如果还有别的国家要跟他敌对，他怎么去敌对？当然，我讲一个他最大的敌手，他将来会出很大的问题。第二个呢是文的部分，你知道吗？他原来这个信誓旦旦的认为说啊，我哈米尼，我把他这个解决掉之后呢，很快我可以搜索追踪他所有的接班领导人，也可以把他马上干掉。结果呢，他也很高兴的说，你看这些接班全部都被我们解决了。结果没有想到，其实啊，伊朗真的跟委内瑞拉是完全不一样，他完全忽略，也就是智慧真的是不够，只是聪明有余啊。达到了什么地步？就是因为它的复杂性是这样子哈。第一个，在它的这个在革命卫队这个真正的神权体制里面呢，实际上它的每一个忠心的这个神权的人都是非常忠心的。当你打掉了部分人，其实每一个都有可能去接班，而且他们会同仇敌忾。这个同仇敌忾还不止如此。如果川普呢不接受他的儿子啊，刚讲这个所谓的穆吉塔巴，这是他的次子嘛，当然这个长子还有他的一些女儿也同时遭殃。但重点是，他来接手，他当然不会接受，因为他一样会有非常大的一种对美国这个非常痛恨的心。但重点来了，他即便想要去找过去反对这个神权制度这些这个所谓的这些这个接班人，但重点来了，其实你会发现他们的复杂性是这样的，即便是反对这个神权制度的这些人，他们也非常强烈的民族主义，因为啊。这个伊朗这个国家，其实大家要了解它的历史，在西元前550年到西元前330年，它叫波斯大帝国啊。这个帝国跨欧亚非大地啊，就居鲁士把这个国家弄得多强。从那时候开始，他们是有历史背景的。波斯这个帝国呢，让他们非常民族自信。其实这些反对是因为伊朗它的整个宗教的文化，让他们非常的压抑，也就比较保守。这些比较亲西方势力、想要西方化的人，是希望他们的生活好、经济好。比较有自由派，他们反的是神权制度，但是不是反神权，因为神权主义是夹杂了他们非常复杂的民族主义。即便是反对的人，他也不会完全支持说，你今天来帮我推翻我的爸爸，叫我爸爸下台，我要接掌爸爸的事业。结果你不要把我爸爸杀掉了。现在美国是把他爸爸都杀掉，现在连下面反对党的很多都改变了，说美国竟然来打我们、杀我们自己的人，他们也跟着现在神权这个制度派的人一起，即便他不赞成最原始的这些人，但是他也反对了美国。所以你会发觉，川普他现在要找接班人的确不容易，所以我觉得他慌了。当然，他最不能接受是他那个同个体系下来，他自己是哈米的儿子来接班嘛，对，他一定会非常的用更极端。这个抵抗抵抗这个美国，当然他可能不会直接打美国，在美国在中东所有的这个军事组织也好，或者说军事势力也好，或者所有的美国势力在那里可能发生的都会做同样的一些反击。现在重点来了，美国很奇怪，美国现在发现他打下去打这个不是他想象的，我讲川普不是想象中几天就能够收割了整个伊朗的所有，发现他好像。要慢慢调整的，要多了几周，甚至还多了几个月。我觉得这个以
伊朗的神权主义加上民主义的结合，他们的同仇敌忾，未来的这种民族性，美国可能会跌破了眼睛。哈米尼真的吗？是海山市的殉道引爆了圣战吗？今天会特别来关心到是美以伊的战火，现在似乎已经演变成了宗教末日战吗？三大信仰在这个时候对撞，中东会不会全面失控？今天会一起来做关心。本来觉得这个美以战争是地缘政治的一个战争，但是现在会不会引爆的是宗教战争，演变成包括了有基督教、犹太教跟什叶派伊斯兰教的这一场宗教战争呢？为什么会讨论这个话题？就是因为《经济学人》他这边做了一个最新披露，他说，已故的最高领袖哈米尼呢，他在开战前曾经多次拒绝转移到地下掩体去做避难。那在这个演讲，甚至在演讲当中，他还刻意引用，当时哈米尼刻意引用了有一个什叶派的历史中最悲壮的一幕，就是当时呢什叶派第3任，同时也是穆罕默德的外孙，他叫做伊玛目海山，曾经在一场战役当中，这个是卡尔巴拉战役当中，遭到逊尼派的雅兹德大军包围之后就殉道了。那么哈米尼特别提到的是说，他像我这样子的人呢，我是绝对不可能会跟雅兹德这样的人来做效忠的。所以从当时的意思来看，是不是他已经准备好会做殉道，也就是他这一次是故意要在美以的攻击当中殉道吗？这是来自于《经济学人》提出来的一个观点。那也因此，现在有许多的什叶派的这个神职人员也宣告，他们接下来要帮哈米尼报复，所以他们要来正式的发动圣战。好，《经济学人》他这个报道这个样的观点的分析，真实性到底有多高？殉道对于什叶派的意义，赖老师又怎么看？我觉得目前的判断是越来越趋向于说，哈梅内伊应该是选择殉道的一个方式啊。至少如果以色列跟美国不敢直接的第一时间，那么对他做斩首行动的话，他也证明了他的勇气跟勇敢啊。那这个对于凝聚革命卫队、凝聚民兵，还有伊朗的人民是有相当大的助力的。也就是说，他很勇敢，他敢跟美国跟以色列的对抗。因为当中国大陆紧急撤侨的时候啊，其实这个讯号就很明白了。我们一般来讲，在观察国际间的撤侨的时候，其实美国跟大陆是我们最高的2个指标。也就是我们一般来讲，我们更会看重的是中国大陆的撤侨。大陆的基本上的政治情报工作基本上是蛮准确的，所以他们的撤侨的时间点都是比一般的国家来得准。因为有些国家动不动就撤侨，然后最后这个没有事，那被撤的人他可能当天的行程或者多少都会有一些损失。但是你如果不撤侨，不宣布撤侨，情报失灵，像日本，你看现在日本还有200多人困在那边，我们台湾也很多人被困在中东地区，目前都还跑不出来啊。所以你可以了解到，就是说有些的地方是反应很慢，但有些人是反应过度。可是最准确的，一般来讲，大家会估计的是美国跟中国，特别会看的是中国大陆。所以当大陆一旦宣布撤侨的时候，你想，当他的大使馆、领事馆宣布撤侨，那你觉得伊朗不会觉得马上启动最高的安全等级吗？当然有可能嘛。可是为什么哈梅内伊本身还是不愿意进入这种帮他们设计好的各种安全处所？没有，这代表说他一方面，如果说他们美以没有对他实施斩首行动，他展现出他巨大的勇气。第二个，如果对他实施斩首行动，那他的这些高层都殉道了，殉道就会把伊朗跟海外的这些什叶派的人的凝聚力就拉到最高，而且也有可能会实施海外游击战。美国把它称之为恐怖主义战争，但是它是一种海外的为宗教而打的游击战，这就不能排除，这个就才有动力，这个动力是很巨大的，能量是很大的，所以我个人觉得，经济学人的评断基本上来讲是站得住脚的。好，所以在哈米尼他身亡之后，现在是不是掀起在海外的所谓的游击战，也就是圣战？现在浪潮会不会在全球多国兴起？那接下来对美国的威胁，厉将军又怎么看？我觉得哈梅内伊他这个殉道的可能性是非常高的。第一个，以他的个人的价值来看的话，他已经80几岁了嘛，而且身患癌症如果说不管之后来讲的话，老死或者是病死，那他一生大概就是默默无名了哈。可是如果这一次他可以用殉道的方式激起整个什叶派对美国的对抗来讲的话，
他的名声可能会留下去。所以我觉得他可能有这种宗教的心态来做殉道。那我将哈梅内伊这次的举动称之为一个最大的恐怖的这种炸弹自杀客他利用自己自杀，然后引爆了全世界所有什叶派的圣战。那目前来讲，果然没错什叶派最高的宗教领袖叫摄伊子这个拉瑟子。色拉子他99岁，他现在已经下达了所有的圣战追击令。那他将这次之后第一个，他将定位，他将美国跟以色列这次对伊朗的攻击定位为这个对伊斯兰这个穆斯林的一个攻击的行动是一个已经定位成一个宗教战争，那就非常可怕。所有战争里面最怕的，如果说只是因为经济因素或者是地理的因素、资源争夺因素，或许好好解决。但最怕的就是2种战争，第一种是民族战争，第二个是宗教战争，那永远没完没了。除了中国之外，中国大概不打宗教战争，但是我们很难去感受到，就是西方世界或者是说犹太教、基督教或者是回教，他们那种宗教战争的狂热是很难感受到。第二个，他这种殉道之后，他会号召所有什叶派的这种这个激进分子愿意为这个之后的圣战来投入这场战斗。当然，对这个哈梅内伊这次殉道来讲，也等于是一次下了一个动员令，所有的这个什叶派的这种年轻人呢，他之后来讲，等于接到动员令，他就开始投入战斗。所以我觉得对美国跟以色列来讲，以后来讲可能是这个很难有这个安稳的日子过。好，我现在看到的是宗教动员现在已经从伊朗这边发起，但是另外一方面，有没有可能这场战争最后变成一个宗教战争？是今天我们也要特别来做讨论的，就是除了伊朗这边有宗教动员之外，现在来自于美国方面，基督教这边有一些的声音，这个是来自于美国的非营利监督组织，叫做军事宗教自由基金会，表示说最近呢收到了许多封美军士兵的投诉，部分的军官在内部动员的时候说这一场战争是神圣的计划，他们大量的引用圣经启示录关于末日大决战的一个段落，还说川普呢是受到耶稣基督高抹拣选的领袖，对伊朗开战是为了引发末日之战，来迎接基督再临。那同时呢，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则是引用了犹太教典妥拉，将伊朗比喻成纯粹邪恶的宿敌亚玛力人。接下来有没有可能爆发宗教战争？委员又怎么看？不会为什么？因为不管宗教战争、民族战争或什么其他这个狗皮倒灶的战争，就在决定你有没有物理学上的实力，没有就打不起来。举个例子，以色列好你圣经也好，妥拉经也好，妥拉经就是摩西五经，就是旧约圣经前面那一部分。你不管怎么宣传，这个你跟伊朗距离都1600公里你也不可能消灭伊朗所以最后还是要什么呀？乖乖，不是和平共存，而是有敌意的共存。再来，我们也不用帮这个伊朗去吹嘘伊朗没有那个能力啦。你说什么圣诞是全世界东突厥搞个老半天，东突厥在中国还不照常被镇压下去，对不对？这讲究是物理实力，没有那个物理实力，只精神抗议没有。那当然了，每方面都会宣传比如说那个所谓的哈米尼被宣传成殉道，但我怎么看都不像殉道。殉道会把老婆、小孩、孙子带在旁边给人打吗？不可能的嘛。可是有这个需要，你总不能告诉他说哈美尼是被骗的，被川普骗了，所以被打死的。他真的是被川普骗可是被骗多难听对。那可是这样宣传可以鼓起这个什么伊朗力，可是问题伊朗人没那个实力你说什么全世界圣战士如果几只小猫，那个恐怖分子街头上会有了，比那个美国那个整天开枪人数还少美国一年街头上开枪至少死1000人我讲的是警察开枪的不包括自己开枪杀来杀去的那规模根本还不能跟这个比。那你要像宾拉登搞是911那宾拉登手上几十亿就为了这个计划你像伊朗拿了个几十亿不切实际了所以这个战争本身要回归物理原则，你有多大的本钱、武力、粮食、弹药补给能够从事多大规模的一个运作，所以你说要变成宗教战争，你看那个十字军东征赢了吗？也没赢嘛，战线太长了嘛，所以
这个宗教战争在大部分的内战比较残酷，因为我离不开你，你离不开我。对啊，所以就会杀得很残酷。但是如果是两个宗教离很远，你美国基督教你离伊朗多远？你怎么可能消灭伊朗来回伊斯兰教？哎，那什叶派也没有特别厉害，逊尼派 IS 就是逊尼派，哎，还比那个什么什叶派更强。所以宣传你不要被宣传的给骗了，哦，宣传是专门在骗人的。好，那我们也回顾到说，那这一场战争现在中间有一些的争议，就是在大家在了解说为什么当初哈米尼会被斩首，还有48名的这些高层会被团灭，是不是当中伊朗内部有内鬼？也就是说，现在把矛头指向了伊斯兰革命卫队的精锐部队的这一位司令，他是圣城旅的司令卡尼，从2020年他就担任这个圣城旅司令的这个指挥官。那现在在怀疑是不是他当初把一些消息透露给以色列的情报单位摩萨德，所以说他没有在这一次美国的斩首当中身亡，有没有可能？杨老师怎么看？他就算不是内鬼，他现在也一定是内鬼，因为你是唯一在最高层当中没有死亡的，自己很危险，对不对？所以呢，当然他就不可能再继续担任圣城旅，就是革命卫队的司令了哈。至于哈梅尼是不是殉道，我觉得很简单，伊朗人选择相信他是殉道。一个他们认为说他不需要去停留在最高领袖的办公室，因为你在图片上看到，就是总统办公室中间有个清真寺，然后旁边就是最高领袖办公室，那打得很精准。那中国办公室完全这个一毫无伤，所以这个对伊朗人而言，其实这个86岁的哈梅尼在他的办公处所，那我们就叫因公殉职吧，对不对？哦，那当然你会觉得，哎，为什么他的女儿、他的孙子？因为你也不知道哪一天会被炸嘛。但是在那个时间点呢，你还去那个办公处所，其实他大概知道他就要选择的一个道路。那伊朗人就选择相信如此。那另外就是我们看到。他整个49位，包含和这个哈梅尼的这个高层都被干掉，可是你看到后面非常有节制、有步骤，而且还蛮精准的18波的攻击，27个美军基地、雷达，然后呢海军基地，以及以色列的各式的基地，特别是特拉维夫，虽然这个越打越少，但是呢一直持续，就表示说其实他们等于就是说，立章就讲的没错，他有一点。这种所谓去中心化，但事实上不是完全去中心化，那否则怎么去协调27个基地谁打谁啊？对，谁去打？所以那个机制还是在。我觉得，尤其是现在一直在传出来，就是哈梅尼的儿子穆杰塔巴。那如果是他的话，不管是不是他，我觉得在这个事件之后很有趣味的是，圣战化这个的确，因为很多美国的一些评论员觉得川普做错了。你不应该这个时候把86岁的哈梅尼给打掉，你跟整个穆斯林以及伊朗那是世仇了，因为他是精神领袖，他是宗教领袖，86岁你把他打掉，也打死。但是呢，他的儿子上来，我觉得伊朗的内部现在变得一个很有趣味，神权退后了，军队向前了，因为他的儿子穆杰塔巴是没有什么这个名声嘛，也不是什么法学家。他只不过是跟革命卫队关系好，那革命卫队需要一个支持者，一直在拱他，以前就是这样的因素。那但是因为他是世袭，但看起来不可能。这次事件你成就了他，所以我现在是比较看好他了，加油但是呢，如果他真的坐上了一个最高领袖的话，那这个国家就变成军权主导，神权为民，进行圣战，这个对美国是不好的事情。川普在突袭了伊朗之后，现在是不是自食恶果呢？我们要来看到，现在西方的盟友孤立了美国之外，在油价的部分，因为伊朗封锁了荷姆兹海峡，所以现在价格已经破100了。美股的部分则是大跳水，习川会现在川普最在意即将要登场的3月份习川会是否也会被因此取消呢？今天会一起来做关心。好，本来川普觉得说这一场战争应该就是以一种闪电的方式可以立刻的结束，但是没有想到是立刻翻盘了。我们刚刚也谈了非常多有关于战情的部分。那么川普呢，他也希望说西方的盟友们是不是在这个时候能来帮助美国？没有想到我们看到西班牙跟英国
国是立刻表态了，不会来帮助美国。好，我们来看到是西班牙的首相，包括了桑切斯，他说拒绝美国使用西班牙的军事基地。英国呢，美国最坚定的盟友，英国也说这次军事行动我们选择不会参与，包括你也不可以使用在这边的英国在这边的美军基地。川普就怒批施凯尔，你不是丘吉尔，讲这些话也都没有用。另外，川普也说了，除了英国之外，西班牙我会跟你切断所有的经贸往来。川普对这些西方的盟友感到非常的愤怒。那另外一方面，表态的现在中国大陆出来说话了，他要川普还有要美国跟以色列立刻停战。这个北京强烈的表态说，美以的行动这个是错误的。原本规划的川习会，现在北京有没有可能取消或者是延后？这对于华府来说，恐怕是非常担心的事情了。所以接下来我们要特别请教委员又怎么看了？现在川普眼前的问题，除了西方的盟友不帮忙之外，还有他最在意的川习会是否生变了，如何影响到国际局势？川普是不是误判了这最后可能会造成的结果？委员怎么看？是美国的盟友这一次都选择跟美国保持距离的原因，是因为美国发动这场战争，并不具备正当性哦。那你先不要讲说川普已经不承认的国际法了，但是大家第一个反应就是你有没有通过联合国安理会的决议？你在没有联合国安理会的这个同意之下，你就贸然的发动战争，你完全是视国际法于无物了哦。那么更不要讲说，明明眼看着他们谈判应该要有一些成果了，就是在美国跟以色列发动战争之前，这个他们才刚刚讲好说，马上数天后就要展开第3轮的谈判，而且谈判的气氛看起来都还不错，就忽然之间，以色列跟美国就发动了战争，就大白天就开始突袭，这个发动空袭了。所以这当然完全不具有正当性了。他就觉得说这是另外一个珍珠港事件翻版，明明不是在谈判吗？就接下来马上都约好时间了要去谈了。那你把库纳许，你把美国这些谈判代表就当作是玩偶就对了，就摆在那里骗一骗人家，然后你背后一手拥抱一手插刀。那这样的做法对美国的盟友来说，他们当然就不可能陷入这场这个有道德争议的战争里头了哦。那么很显然的，就像刚才大家在讨论的，我认为美国这一次很严重的被以色列误导了。那说误导可能好听一点啊，说被以色列操控可能比较实际一点哦。就是这你不得不佩服这个以色列的影响力，就是美国也好，或者是像川普也好，几乎就是把以色列奉为大哥了。就是这个以色列讲的话，以色列要做的事，川普完全使命必达的。那么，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川普把美国陷入了这样的一个境地里。我们刚才不断的在讨论说，为什么现在全球要变成一个这个全球大乱，甚至搞不好还会爆发更大的这个区域战争？其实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对伊朗来讲，你要灭掉我了，我已经是生死存亡了，我绝对不介意拖全世界下水。这是一个常态的心理啊！就如果我们今天任何一个人面临到这种状况的时候，你一定想说，那大家一起陪葬就好了。那更重要的一点是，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所造成全球的冲击只是刚开始哦。如果这场战争持续下去，就像刚才我不断强调说，舰长说过，如果你在波斯湾布了水雷了，那你整个荷姆兹海峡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油哈，这个液态天然气通通都不要出来了，你全球马上就受到冲击了。大家说啊，冲击没什么关系，重点不是这个，重点是全球的股市开始崩盘。那大家接着说，那美国的股市看起来挺住啦，也没挺住，因为全世界的金融体系是联动的。当这个一个地区开始进行全面崩盘的时候，它就马上会像这个骨牌效应一样开始全面倒了。你只是看美国的股市是骨牌的第几张骨牌而已。那么造成了这么大的一个这个全球的冲击，其实伊朗的战略很清楚嘛，就是唯有如此，我让你们都痛，不是只有我伊朗痛，那么大家就会想办法来解决这场战争。我觉得像习川会有没有可能再继续如期举行，这都是一个很大的问号因为在此时此刻，川普所发动的这场不具正当性的战争里头，如果习近平在这个时刻贸然跟川普见面了，习近平很难去对外解释说，伊朗虽然不是像这个俄罗斯这么亲近，但是好歹也是他宣称的战略伙伴关系那么但是我认为在这一场的这个不具正当性的战争发动之后，反而让北京取得了另外一个更好的这个战略的制高点，就是这场战争，如果今天美国真的想要把它这个画下一个休止符你不要说谁赢谁输了，这场战争大概谁都不会赢，谁也不会输，就打那个天长地久了。美国如果要退出这个战场，他必须要找一个人来斡旋了。这个时刻，你说波斯湾的国家谁愿意斡旋？他们已经跟这个伊朗都已经扯破脸了。
这个时刻最有资格、最有能力斡旋的就是北京政府。所以呢，我认为，对于习川会有没有可能继续推动下去，除非川普释出更大的善意，他给出更好的利多，那么习近平也许愿意勉为其难。那么，但是不管怎么样哦，就是在这场战争里头，其实北京政府已经站到了一个非常有利的地位。也就是说，未来如果要解决这场战争，唯一能够出来讲话话事的人就是北京政府了。好，所以接下来的3月份，这个川习会会不会真的成真发生，这个还要持续观察。那北京现在绝对是最重要的调停人。川普现在要担心的事情，除了说接下来的习川会会不会如期举行之外，他还要更担心的是，现在整体的资本市场已经开始出现了非常多的反应了，恐怕都对于他来说是具有非常大的压力的。我们先要来看到的是，包括因为刚刚提到了嘛，伊朗它封锁了荷姆兹海峡，在这边布了大概6000多枚的水雷在这边，所以现在可以看到呢，这个油价的部分已经不断的在飙涨，150艘的油轮现在卡在荷姆兹海峡的海上，油价单日狂飙双位数，布兰特原油的短线冲到80到90美元，现在预估封锁持续的话，油价会破100元大关，天然气价格同样是冲破飙涨了130%。川普一直喊嘛，赶快降息，现在看起来通膨的压力会持续的扩大，那就更不可能逼着联准会主席去做降息了。那所以川普就喊啊，那没关系，你荷姆兹海峡封锁，我会出动所谓的海军来去护航之外，针对资本市场我也会做这个金融保险的救援，到底有没有效啊？舰长又怎么看？川普经常讲话，就是他一念之间哦，就是随性而至就说了一个东西，他根本没有去问底下如何去做这个事情。荷姆斯海峡的地形哦，如果你看到这里的地图，你就知道你海军怎么去护航。大家请看这里哦，如果这个可以拉近一点的话，你看这里，荷姆斯海峡在这里，你知道我从这个波斯湾这里走出来，弯到这里这样过去，这里距离非常近。当我一个船走到这中间的时候，我问你，所有这里都是伊朗哦。每一个方向都有可能打一个飞弹过来，对，甚至一个飞弹快，它有数百艘的飞弹快艇，飞弹快艇也可以打过来，你如何防？这个东西不是说这里东西弯掉，而是它的叫做它的反应时间根本不够啊。这个30几公里，我走在中间，大概就是距离陆地大概是10几公里，那个飞弹一下就到了，那我怎么防？我去保卫别人，我一个军舰走在里面，我只有一个想法，我如何自保，我如何活着出来。那如果一艘军舰在这里，军舰都上百亿的，一个叫做油轮也不过才几十亿而已啊。那你认为，如果我今天要去打这个护航的油轮，跟那个护航的军舰的时候，这油轮的时候，你要打谁？我先选择军舰，那是高价的，我怎么会打油轮？这是一个。那土耳其，对不起，伊朗有高音速空传飞弹，它的飞弹的性能我查一下，比我们的雄三还要好，就是更快一点。打得更远一点，他用这个打，我现在跟你讲，他在这里面这么短的时间，几乎很难防，你知道？理论上可以，实际上都非常难。所以他会不会用这个去打他呢？我告诉你，别以为他会打，所有的角色都要去想。如果我今天他不说他在外面有一个航母，对不对？我派了5个这个飞弹快艇去打5枚我刚刚说的那个超音速飞弹，然后把他航母打沉或打很重，然后呢？然后这个国家就基本上就完蛋了，美国就要你的命了，所以他会去做一个考量。任何作战不是说你这样完毕就结束的，没有结束啊，还有后续。然后刚刚委员说几次啊，就这一次所有的封锁都是靠飞弹封锁。如果他说停，立刻停。有一个指标，大家去看啊，只要看到这个指标出来就知道完蛋了。他如果在这里布300颗水雷，就完了。为什么？整个就堵住了。2012年曾经在这里做了一个30个国家的排雷的演习，放了29颗雷，进行了12天，找到的雷不到1半，非常的困难。那还29颗，你只要摆300颗雷，就真的符合委员说的，他要跟世界同归于尽。我觉得那个是一个很重大的一个指标。好，一方面是荷姆兹海峡对于全球的影响非常的重大，而且包括整体的油价都会受到影响。另一方面，美国的股市，川普上任1年多来一直在吹的就是股市涨非常多嘛，这是他的重要 KPI。那现在我们可以看到道琼盘中暴跌了1200点，全球股市一起全面下挫。干哥怎么看这个后续的灾难性影响？对啊，你川普好不容易弄出一个政绩来了，结果一打2天完蛋了，道琼下跌
1200点。我告诉你，那个1200点对美股而言是很大的灾难，对不对？然后呢，后来川普马上及时跳出来说，不要怕，原油我会派军舰去保护的。然后这个傻乎乎的美国人就相信了，就反弹了，后来只跌了400点而已。我可以跟你讲，再过2天一定又会再跌到那个数字。因为它不仅仅是道琼，它连纳斯达克摩根斯丹利，它都那个摩根指数都跌，只是深浅程度不同。我们现在这样讲，我先讲一个重点，就是说，不要说6000颗水雷啦。刚才舰长讲的是29枚找不到1万，我告诉你，只找到14枚而已，那个是5年前的排雷训练。我相信现在6000颗水雷没有真的丢到海里去。如果真的伊朗布下6000颗水雷，国际油价不是现在北海布伦特不是昨天83块吗？一定到120块。我跟你讲。